卫生部宣布取消含有福尔可定的药物注册，并且召回14款含有这个成分的注册产品，因为这个常用于减缓干咳的止咳药可能触发过敏休克。卫生总监丹斯里诺西山发文告通报，研究显示，过去12个月内服用含有福尔可定成分或药物的患者，如果在全身麻醉过程中使用神经肌肉阻滞剂，很可能出现过敏反应。截至目前，国家药物不良反应监督中心接获了12份出现17种反应不良的报告，但没有过敏休克的个案。根据卫生部发布的召回名单，涉及的厂家包括法马制药公司和一家总社设立在新加坡的国际制药公司，他们的止咳药都含有福尔可定成分。